嘿，好久不见，约本本的朋友，我是亚门。嗨，约本本，欢迎大家好，我是姚全耀，好正常，好正常哦。饰演就是本身老师，那我在里面饰演一个是可以解读你 Sigma 档案的一个艺术家气息的神秘男子，这是一个王牌将领。你愿意让所有人都得到幸福的最高境界当做此生努力的目标吗？愿意。你愿意成为西格玛教的守护使者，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把它发扬光大吗？愿意。你愿意追随本生老师的指导，不断开悟，不断提高生命的层次吗？愿意。你愿意与西格玛教风雨同行，生死相随，并把它当作世界上最珍贵的宝藏，谨守对抗命运吗？因为他就是演一个像是教主一样，他有非常多的信徒，大家都要相信他、崇拜他、膜拜他，所以在饰演这样的过程中，其实你会感觉到哦，自己在那个角色的时候，其实大家对你都是非常尊敬的。嗯，然后像我在里面有一个是非常困难的是，我觉得他的台词非常非常的多，应该是我真的很少看到在电视剧集里面有这么长篇幅的一个独白的台词。全裸真的就是最轻松的，因为你什么都不用，你只要把衣服脱完，然后穿上他们给 C 字裤，然后那个丝袜包一包，我觉得全裸真的是最轻松的。丝袜包一包是？就是包重要重要部位包起来。对，因为我没有全裸过的经验，所以怎么包啊？他丝袜就是有一个袋子，有需要先去把整碗这样子包起来。有需要先去鼎泰丰打工吗？你可以先怎么包个丝袜？我未来要接这个这种有全裸的角色，我要知道怎么，就是刚，就毕竟我就是需要大一点的 size。开玩笑，大一点。不想理我，不用在这个图文界了，这边会剪掉。我是费穆奇，我饰演的是大明星，也就是类似我本人的角色，就是对，在里面就是一个很帅，然后但没有自信的人，但我现实中是有自信，赶快撇清。有几幕真的是非常吓到，但是我确实有惊讶，我自己在这个角色里面，有的时候会忘记自己在干嘛，就是这个人对我亚伦这个人在里面。就，前面全耀有讲到一个我也是印象深刻的事情，就是我们在萤火堆前面，然后我那天拍完，我只记得是田中千惠抱我而已，但是我回家看袋子的时候，发现他有抱我。祝你幸福。就我不知道这件事情，但是我那时候是情绪是非常崩溃。因为我的经纪人从第一期就离开我，所以他一直是一个勾引我情绪的很大的一个重要的角色，这样子。就只要提到这个人，我就会开始很满，很想哭，很不舍，很对不起。请问你跟死者三岛长月的关系是什么？是我经纪人，我们从一开始就在一起了。你一开始刚接触这个网络世界的时候，你没有办法适应，你就觉得哇，怎么都能乱讲这样，然后。有的时候攻击也不是你，不是要给你意见，而是随便乱攻击的时候，你是很难相信这世界这么的丑陋。久而久之，你会发现你，如果释出了更多的善意，回来的应该也都是善意。所以是慢慢慢慢把这些东西堆叠掉，然后让大家知道，在我这边是可以开玩笑，在我这边是可以尽情的，就是。make fun of me， 但也没关系，就像朋友一样。我自己现在是这个做法，因为我觉得人都是很可爱的。很常看到，就比如说他说，整部片都很棒哦，但就是男生长太丑。而且这种不是一次，非常很多，真的很长。那你看到也觉得，太丑。整部片都好看哦，但是是鞋子哥之类的，我都会在看旁边看，我就哇，真的是。但这种有时候真的就看一看，那也就这样，他就写，反正你也不知道他是谁，然后他可能今天经历了什么，或是他只是就想要觉得你很丑，但我觉得这都 OK 啊。对，有人这根本就是有时候就是一日
他就是一日粉丝啦，对，就是只有看那一个新闻留言，那其他平常没有在关注你这样子。丑也有丑的帅，对啊，金宇彬也是丑帅丑帅，丑帅第一名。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如果有机会能大骂经纪人，你愿意像剧中的角色一样飙骂不雅字眼吗？我愿意。骂一下，常常骂。如果有权利选择剧中炎亚纶的角色人选，你会选择别人吗？我、哦，而且你已经想好能取代他的人选。我愿意。那 人要说是谁？谁？吴根林。赞赞的。你愿意被鬼鬼吴映洁放高利贷吗？在家嘛，被他奴役一辈子。不愿意。打他打他。太小了。用力用力用力让他们。哦。他会很吵哎、欸，他会吵到我要还钱哎、欸，我借高利贷我就是没有要还钱啦、啊，对不对？你愿意去前女友的婚礼现场去找新郎大聊你们的感情故事吗？我愿意。聊你什么？对不对？做得到，做得到，做得到。OK， 好嘞。啊，你愿意带姚淳阳一起到娱乐百分百无仇宣传吗？不愿意。打下去。要有仇啊，怎么可能无仇？无仇肯定要不到。如果我愿意收视超越华灯初上，你愿意用吴康仁的宝宝装扮大跳现代舞吗？当然愿意。好，你愿意去除全身的毛，裸体上阵，演出艺术爱情动作片吗？包含头发吗？有，包含头发，全身。就全部的毛都剃掉。我愿意。你如果同时和炎亚纶入围金钟最佳男主角奖，你愿意退出比赛，把一切光荣都给他吗？我愿意。颁奖金给我。OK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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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你愿意当一个没有颜值、还没有学问、为人又低级的富豪吗？哇，不愿意。差点要说了。不愿意的地方在哪里？我不能低级耶。对，不能低级。只要没颜值又没学问是可以可以可以。如果在现实生活中，你愿意成为幸福之光动力会的幸福吗？我愿意，因为可以看到飞木的笑，在那边聊。嗨，大家好，我是亚纶，我是姚淳耀。我愿意在中华电信 MOD 还有 Humby Video 要终于正式跟大家见面了。那这部戏里面，其实呢，我是饰演一个跟自己蛮贴近的一个角色。但是他的曲折起伏呢，非常大，情绪起伏很大。然后有人说他当悬疑片在看，我觉得也不妨，因为信仰其实本身带了很多的正面跟负面的可能性。那在 这可能性当中，就由我们的本身老师带领大家决定你要不要信。所以7月29日每周五晚间8点，请大家锁定这个非常会震撼人心，而且是你前所未见的话题之作。假日的台语怎么讲？咖喱，咖喱，那假日而已呢？咖喱。